这只表里不一的小狗狗今天终于原形毕露了，大变身骨肉。鸭锁骨、鹿腱子肉、琵琶腿、兔肾、草莓、西兰花、海虹一小把。闭嘴！哎，吐了，吐了，吐了！三文鱼尾，我早说板凳之前听话都是装的，你们还有人不信？哈哈，听话装乖那都是假象。拜拜。